Hello，大家今天又看到了一本很棒的书，想要来说书给你听。这是来自谢雪文，《生活中选择留下合适舒服的人》。那他的第101篇章呢，说到逃避是一种对自己的善良，逃得了一时，逃不了一世，最终取决于我们的心态选择。逃避并不可耻，可耻的是你不觉得自己在逃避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越发感慨日子过得一事无成。想到小时候，师长谆谆嘱咐，做人要有目标，专心考试念书，长大要功成名就，赚大钱，有良缘就要早日成家立业。没想到30好几，还是单身狗一只，就连正常职业都没有。对外说是生性浪荡的女人，实则是在家吃软饭的女人。过去呢，我也工作逾10年，奋力的在职场往上游，主管把我的功劳抢去，老板用刚毕业的新人取代我，感情中也曾经拼命3年班的讨好对方，结果越是努力，才发现日子过得越艰难，越过不下去。逃避什么都做不好的我，终日沉溺在网络社群跟连续剧，想逃到一个没有认识我的地方过生活，这样就不会有人给我评价打分数。最后我跑到国外打工度假1年，我发现逃避并不可耻，可耻的是我不肯面对自己。无论是职场或是感情中，我都在否定自己，认为一定是自己做不好，所以最后升职加薪的不是我，走进婚姻的也不是我，逃避到最后都觉得自己像一个废物。你是因为不想工作，想逃避到国外去打工度假的吗？演讲时，台下某个人问我，以前有人问我，我会假掰的说，不是。我是为了想要找寻自己，想完成以前的梦想，想尝试不同的生活。现在我会直接说，对，我就是不想面对现实。日子再过不下去没有不好，但我会很不好。我只是在找活下去的方法。离开是唯一能活下去的出路。事实上，逃到国外的生活并没有变好，却因为文化冲击以及相遇各种奇趣的人事物，转而改变充满厌世的工作心态。实际上，打工度假的那一年，我并不喜欢国外的农场工作，无论是采草莓、包装苹果，都是累死人不偿命的劳苦工。但我享受在异乡的生活，享受在繁忙劳苦结束后煮一顿慰劳自己的飨宴，享受假期间与各国伙伴的四处探险旅游。我爱上一无所有的自己，最终改变了心态。我学着面对过往所逃避的人事物，发现一切都没有这么严重，也没有到活不下去的地步，只是走不出对自己的期待而已。逃避变成了一种动力，废物也有废物的价值。归来后返回职场，认清工作本质就是赚钱，不是一种人生成就。不需要汲汲营营逼自己去喜欢工作，把离职当目标，但不是任性离职，而是有目标的离职。下班后我写作、办旅游聚会、上台演讲分享，逃避变成了一种动力。3年后，我顺利的离职，转职文字创作者，继续逃回世界旅游，过足梦想中的旅行瘾，出了几本书，经营自媒体而活。逃避最终取决于心态如何看待自己的选择。曾经我也是在职场谷底爬不出来的迷惘人，心灵鸡汤喝了100遍也不觉得有用，转念后才明知不是鸡汤没用，而是活得太坚持，却无法面对逃避的心态。逃避是我基因根深蒂固并无法治愈的绝症，也经历千刀万剐的懊悔洗礼。认清逃避不可耻，可耻的是不愿面对。任何逃避都有底线，生存重于一切，不要逼迫自己非要完美不可。过去我急着逃家，最后40几岁还与家人同住，因为有过远行的日子，才珍惜家是睡得最安稳的地方。过去我急着离开职场，最后成了一个自由工作者。当逃避变成了目标，可能会创造另外一条路途。过去我急着想嫁人，最后我还是一个人。当你发现恋爱吵架并不美好，才知道单身的奥妙。逃避不是不好，也可能转向成动力。毕竟趋吉避凶，人人都要。不过，任何事逃得了一时，逃不了一世，最终都还是要面对自己，想想日子接下来该怎么过，而不是忽悠忽悠过一生。那以上就是他的第一章节，就是光看完第一章节就觉得这个文字非常非常好懂，而且很多他说的内容呢，其实都是非常贴近人心。那接下来不知道你们对后续的章节有没有兴趣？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一定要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这样子我才会再选里面的其他章节来念给你们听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